大家好，我是来自香港的浪仁老师。今天我的主题是：今天是吉日还是凶日？在回答这个问题之前，我想先提出两个概念，就是第一，五行；第二是流日。首先，五行是什么呢？五行是一种非物理的能量，包括木、火、土、金和水。在火旺的时候，有一些人在走好运，但是呢，另外也有一些人在倒霉。那就是说，每一个人喜欢和讨厌的五行都是不一样的。那流日是什么呢？流日是在中国农历里面的一种日期格式，它是以天干和地支而组成的，而这些天干和地支也代表了他们的五行能量。例子包括甲子日、乙丑日、丙寅日和丁卯日。你现在已经知道了五行和流日的关系，那下一步我们怎么知道今天是不是吉日还是凶日了？好，这里有两步你是要做的。第一，你是需要找到今天的流日信息，就是今天的五行。然后你要知道你忌和喜的五行是什么。这套片接下来会慢慢的一步一步给你展示。刚才我们已经查到了流日的天干地支和相关的五行讯息。那下一步，在五行当中，我们到底喜欢哪个五行而忌哪个五行呢？去回答这个问题，我们有两个方法。第一个方法是透过对往事反验吉凶。简单来说，就是查找过去一些好的日子和一些倒霉的日子，找到相关的五行讯息，然后进行推理归纳。那第二个方法呢，就是直接学四柱八字命理啊，就是报一个八字的课程，然后好好的学习，用记住的方法有效的去回答这个问题，就是找到吉和凶的五行。这大片接下来会选用第一种方法去跟你讲解，就是对往事反验吉凶。在知道自己的喜和忌的时候，是不是可以自己算命了？首先，他确实知道了自己在走土运的时候是好运，在走水运的时候是在倒霉，但是他并不知道星下的五行对命运是有什么吉凶的影响，包括木、火和金这几个元素。还有，他无法去判断好运和坏运的程度是大还是少，尤其是在年和月的影响之下。然后他也不知道名利权病冲这五种人生的事件是在他的命运里面如何去展示的。然后最后就是他打开自己八字的时候，并不会解读当中的命运特征。